好，政府订定一个价格下限。什么样子的价格下限是有效的价格下限？有效的价格下限比均衡价格高还是低？高。好，来，请画出来，画出来啊！比均衡价格高，这个是价格下限，这样才有效啊。好，来，这种例子就很多。我刚刚有听到同学在讲22K， 就是最低工资率，就是一个有效的，就是对于比较没有技术的这些人来说，他本来没有达到那样子的薪资水准，然后但是政府规定了一个最低工资率。好，定定最低工资率之后，它的影响是什么？好，那就会造成供过于求，对不对？好，那我把符号写一下。好，接下来要请同学来写。好，请一样帮我写管制前、管制后跟增减，然后一样看 CSPS。好，那因为政府没有课税，所以这个部分我们省略，好吗？好，待会我请同学上来。增减。好。好，很久没有请同学上来了哦。对了没？跟你的一不一样？一样。OK， 好。那同学这里是一个很好的检查啊，就是你用这个减这个，要等于它，因为这是变化嘛。然后你把这两个加起来，要等于它。好，所以你可以从左边过来，也可以从上面下来。好，那这个地方务必要检查过啊，一定要检查哈。你从这边过来，就这个减这个，或者你如果是管制前减管制后，你就要带一个符号，因为我们所谓的增减是从管制后去减管制前。OK， 啊，那总剩余就是消费者剩余加生产者剩余，所以从上面加下来也要一样。OK， 不难嘛哈。好，这个只是暖身而已哦。还有2种社会福利的衡量方式。福利的衡量方式不是只有，就是消费者的福利不是只有消费者剩余，它还有别种衡量方式。这个算是简单的哦，要先跟上哈。不会损失就是后面那个，就是这一块，有没有？少掉的那一块就叫损失。好，所以是一样的，跟从那边画出来是一样的。好，我们请师生先擦一下黑板。好，那我们还有一点时间，我先再介绍一下过去同学已经很熟悉的字眼了，就是 CV 和 EV 补偿变量跟对等变量。好，那现在我们就要来跟福利扯上关系。然后它就又跟我们前一章所讲的对学小考所考的那些东西又有关系哦。好，好，那接下来我们要介绍的呢，前面是全部的消费者剩余的应用，就是把它用在福利上面啊。那接下来我们要看的是常变量。好，来先看什么叫做补偿变量。补偿变量它指的是当价格改变的时候啊，如果是价格下跌，如果是
价格下跌，消费者是变开心还是变比较不开心？变开心，对不对？啊，那价格就是价格改变的时候啊。哎，不错，我听到很熟悉的字眼哦，很棒，还记得。啊，价格改变。为了使消费者维持在什么？维持原效用所需要改变的所得啊。哎，我们这个是大一就教了，还是上学期教的？上学期教的。好的，那但是现在我是把通称写在这里啊。那价格改变有2种不同的改变方式，哪2种？对，涨价或者降价哈。好，那如果是价格下跌的话，价格下跌，消费者变开心，对不对？那你要让它回来到原来的效用，所以它本来效用变比较高了，价格下跌，它效用变比较高了。那你要让它回到原来的效用，所以你要把他的钱拿走，还是要再给他钱？要取走，所以所需取走的。OK， 所以如果是价格下跌，就是取走。好，那另外一种方式呢是价格上涨，对不对？好，那如果是价格上涨，哎，我们今天考试是考价格上涨。下跌要考下跌 ，OK， 好，好。没，我想起来了，我是考那个猎人才。哎，这次所有的题目都我出的啦。对，为什么？因为本来 TA 出的题目哦，你们会死一片，会比现在死得更惨。对，所以我就改成我上课说我要考的东西，就完全没变化。本来 TA 找的题目是变化很多的。我不敢那样出哦。好，来，好，那价格上涨呢？价格上涨就是变好还是变坏？变坏，变坏就是它整个效用往下了嘛。那你要让它回到比较高的效用，你要怎么样？变成要补贴，补偿变量这个字也是这样来的。补偿嘛，你要补偿它啊，所需补偿的。OK， 所以它其实本来是用在一个变坏的状态。好，那其实我很喜欢这个地方哈，为什么？因为我的专长在环境经济，那环境经济就会有状态变好或变坏，状态变好或变坏。比如说，哎，同学知道今年的绿色博览会要在哪里办？每年都把在地看。以前你们有没有去过？你们为什么不去？每年系学会都会办，你们都不参加。有。好，因为没缴系费，啊，这样不行哦，这样不行哦。哎，同学，你们对这个系到底有没有感情啊？啊，没有感情，好像不行。那个人那么想去台上，你去不了。好，以前办在五老坑，今年要办在生态绿洲。有没有听过生态绿洲？有，超有名的，对不对？本来进去生态绿洲要不要钱？不要嘛，不用钱啊，后来要钱，但是钱少少的。好，可是现在如果在里面要办博览会，就是有一些展馆啊，有些解说啊，有些景观啊，有一些不同的东西，有一些不同的设施。有绿博，请问状态是变好还是变坏？变好。OK， 它是一个变好的状态，所以它不一定是要价格改变，它只要是一个环境品质的改变也 OK。好，那这个变好的状态，以前不收费，现在变成一个变好的状态。如果我要让你回到以前的效用，那你要付钱，还是政府要给你钱？你要付钱，所以政府要把你的所得拿走一些，你要付钱。好，所以呢，我就在做这种题，就是我可以评估出 CP 是多少。
我用问卷的方式可以去问出去。所以它就是一个很实用的东西了。所以本来个体经济学看起来是很好像纸上的东西哦，好像没有什么地方可以用。但其实当你在做经济效益，为什么需要这样做？好，今天如果有一个保育跟开发的争执，好，比如说现在很多人有2大派啊，对宜兰，对不对？北宜直铁到底要不要改？好，那北宜直铁要不要盖？你就要去做经济效益分析、成本效益分析。就像同学，你们如果喜欢投资的时候，你要不要做成本效益分析？同样的道理，这个就是一个成本效益分析的基础，你要算出它的效益是多少，就是用这个来衡量的。OK， 好，所以这很有用，好，非常的有用。好，来，那我们来看图，啊。我要用无意曲线分析法，所以请问我的两轴是什么 ？x 和 y。无意曲线分析法啊，所以我就有这个。你们今天有画到这个吗？有吧？有哈。今天没画这个，没画这个，你第2大题就0分了。OK， 好，那我们是不是这样画过来？好。那你今天画的是劣等材哦，我这边不一定是劣等材，我可能是正常材啊。好，来。你们怎么心都放掉了？你以为我刚刚那个在聊天吗？我在讲这个。麦都抬杠了，还在聊。OK， 来，我们从这一点到这一点，来，请同学告诉我，我画的是什么？什么材？什么材？正常材。价格上涨还是下跌？下跌。OK， 好，都很会认的了哈。好，这样没问题哈。那我们这点叫 A 点，对不对？这点叫 B 点。这一点叫 C 点，对不对？好，那我们今天考试呢是让同学去画替代效果跟所得效果。OK， 所以 A 点到 B 点这样子的变化，如果你把 A 点跟 B 点往下连，价格下跌，把纯粹的替代效果连起来，那条叫什么线？受补偿需求线。补偿的2个字是什么？就是这个补偿，就是这个补偿。哦，原来如此。好，那受补偿需求线补偿什么呢？补偿什么？来，我们来看这边的 Y， 如果你把它当做是你口袋里面的钱，好，当你都不买 X 的时候，你可以有这么多钱，对不对？那如果你移动到 A 点的话，你就取得了这么多的 X， 但是呢，你留在口袋里面的钱就只剩下这样，所以上面这里代表什么？是你要用这么多钱的代价去换 X， 换 A 点的 X。换 X 可以这样，要懂意思吗 ？OK， 好，所以这里其实就是所得的概念，这边就是所得的概念。好，那 A 点跟 B 点呢，它们有没有在同一个所得水准上？其实没有。你看 A 点跟 B 点，它们是在同一条什么上？效用上面。OK， 好，那 B 点的所得水准呢，它是整个往下拉的，它往下拉。它是跟这一条线相切的，对吧 ？OK， 好，所以呢 ，B 点的所得水准跟这一点的所得水准，这个就是一个预算线的概念，就是这上面所有的点，它都满足 Px 乘以 x 加 Py 乘以 y 等于所得 m 那样子的式子，因为它在这条线上嘛，所以这上面所有的点都满足，所以每一点都符合 Px x 加 Py y 等于 m， 而 B 点的 m 跟 A 点的 m 不一样，不一样。A 点的 m 是对到这里的，对不对？所以这个所得比较高。那 B 点的 m 是对到这里的，这个所得比较低。OK， 好。那我们刚刚讲说价格改变，我们现在画的是价格上涨还是下跌？下跌，对不对？价格下跌，为了要让消费者维持原效用，是不是整个把它往下拉，拉到这里来？所需要。请问是取走还是补贴？是不是整个往下了？往下了就是取走，这一段就叫做 C。
OK 吗 ？OK 好，好来，那请画价格上涨，现在画。画完价格下跌，请你画价格上涨。反过来哦 ，A、B、C 换位置了。好，那你画，它往下我就知道是曲走，那它如果往上我就知道是补贴。好，那请同学画一下价格上涨的时候 ，CB 在哪里？好来，好，所以我们 CB 在这里哈。好，我先写一下哈。刚刚有讲哈，这每一条其实就是一个 PXX 加 PYY， 每一个都是哈，对不对？好，那这个就是我们前面所讲的。你把受补偿需求带回去之后得到的那个函数叫什么函数？叫什么函数？把受补偿需求带回这个式子得到的函数叫什么？这个其实都相关的。我为什么前面要花那么多时间讲？因为跟这里有关。那个叫什么函数？支出函数，对，它叫支出函数。这个就是支出函数。OK， 好。但是支出函数我们用什么表示？还记得吗？支出函数用什么表示？用 Px、Py 和最后还有一个效用 U 来表示。好，所以呢，我就可以呢把每一个点把它表达出来。好，请问 A 点它所坐落的支出，好，这个叫做 Px 除以 Py， 这个叫做 Px。0好了，0号跟1除以 y。OK， 好，那我简称哈，简称这个叫 Px0， 这个叫 Px1， 好吗？可以容许我这样简称吗？因为我把 Py 当作是那个标准，就是计价的标准，所以你就假想 Py 就是1好了，它是一个计价的标准啊。好。所以 A 点呢 ，A 点啊，它就是 Px0跟 Py，OK， 还有它所搭配的效用是 U0还是 U1？U0。好，可是你看 A 点啊和 C 点，它们的支出函数，你看啊 ，A 点可以对上来 ，C 点可不可以对上去？可不可以对上去？它也可以对上去哦，所以 C 点呢，它就会变成是 Px 多少 ？C 点，它的这条线，它的 Px 的价格是改变后的价格 ，Py 是原本的，好，然后它达到新的效用，好，所以其实 A 点就是原价格原效用 ，C 点就是新价格新效用，对吧？好，那但是 B 点呢？ B 点呢？刚刚那个6字口诀啊 ，B 点就是什么？新价格原效用，对吧 ？OK， 好，所以你会发现，原价格原效用跟新价格新效用的支出函数是相同的，它的支出是相同的，就那个点对应 A 点本来在这里，对不对？它是对上去对到这一点。 C 点在这里对上去对到这边，同样一个点是不是就相同了？所以这两个的支出是相同的 ，OK， 但是 B 点是不同的。好，这样可以哈。好，请问 CB 是什么？在图形上 ，CB 是什么？是不是用 C 点或者是用 A 点去减掉 B 点的支出，对吧？好，所以你可以写成这样。 减掉这个，或者是也可以写成这个，减掉这个。OK， 好，所以我们只是把
支出函数，我们费了那么大的功夫，跟大家说明什么叫支出函数，把它跟受乳长需求连接在一起，有关联的哈，他们是有关联的，可以接受吗？可以理解哈？好，恭喜同学，你们有硕班的水准，真的。这是硕班在讲的事情哈，但是我觉得，既然我们前面都已经讲那么多了，再往下这一步其实没有太难。OK， 好，那我们先留到这边啊，先留到这边哈。那下个礼拜呢，再继续往下，那我们会把 EV 也用同样的方式来表达啊。那在这里我们会再把 Schaeffer's lemma 用回来，好，所以同学不要再记错了哈 ，Schaeffer's lemma 跟那个 Royce identity 哈，这个符号不要记错了哈。OK， 好。